我太奶传下来的带娃小妙招是真好使，最后这招99%的人都不知道。夏天吹空调，咳嗽不停，瓶子里装温热水放在后背，10分钟就不咳了，真的好神奇。宝宝流鼻涕，拿一个毛巾贴在背部，吹风机热风上下吹10分钟，晚上睡觉很踏实。鼻子不通气，用2张棉柔巾塞进宽口杯里，倒入80度以上热水，完全浸湿后把水倒掉，杯口放在宝宝口鼻5厘米处，热气贯通，小鼻子一下就通了。夏天开空调，房间内外温差大，把姜片放锅里烘干一下，贴在我的足底，一觉睡到大天亮。爸爸妈妈，你们都学会了吗？